功夫不负有心人。大家好，我是黑牛，骑行了8个月，翻山越岭，千辛万苦，终于来到了拉萨市。我现在在拉萨藏热大桥底下，我身后的驾座就是我以后的交通工具。以后我会骑着我的驾座，带着大家重新走一个新的旅程。这个作战是我一位大哥私下支持我的。本来我想叫这位大哥和我一起录个拍个作品，录个剧，但是大哥呢他不方便录剧。然后我在这里衷心祝福这位大哥事业顺风顺水顺财神，同时也感谢我所有支持我的粉丝们，各位老铁，祝你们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，加油！